蹄花肉是我们宜甘本地特色菜，以前只有在酒席上才能吃到的一道菜。现在生活水平提高了，平时想吃，在家里做起来也很简单。做蹄花肉首选前夹肉、臀部肉。那2个1斤半大小的前夹肉，可能是快过年的缘故，老板还送了2根稻草绳绑蹄花肉，稻草绳绑个10字结，这样煮出来的肉更香甜。绑好的蹄花肉放入高压锅，加入适量清水，我这里加了半高压锅清水，因为压制的时间比较长。然后加入姜片和八角。肉要甜，先放盐，扣盖压40分钟，筷子能轻松插入就可以了。接下来调个蘸水，蘸水调料也很简单，放入煮肉的原汤，加入蒜末、生抽和老抽，尝了下咸淡，刚好合适，就不用再加盐了。煮开就可以淋入蹄花肉上，最后撒入葱花就可以开吃了。爱吃软烂一点的可以多炖一会儿，炖煮时间可以根据肉的大小来调节。吃之前用剪刀剪开稻草，是直接用手撕成一块一块的，蘸着料汁，吃一口别提多满足。